那有一个听众朋友们给我们留言了，他讲说他自己才50几岁而已哦，还算是壮年时期，但是在睡觉的时候呢，常常打呼哦，而且打呼的状况非常严重，常常会被自己吵醒。另外呢，他自己又想说要让睡眠品质好一点，所以他就装了一个仪器嘛，说是可以监控自己说到底一个晚上我打呼多少次，到底是这个睡眠品质有多糟糕。结果呢，他这个打呼的这个机器放在手腕上，是只要睡得不够好、不够稳定，又或者是这个打呼呼吸中止的话，这个仪器会震动，然后叫醒他。那他想说，我这样已经睡不好了，你还一直叫醒我，那反而更大的一个困扰哦。所以他把这个测试仪器整个都拆掉了，也不再带着睡了。但是呢，睡觉的时候依然呼声嘹亮，隔壁房间都听得到哦。所以他现在想说，有没有一些专家给我一些建议，我怎么样子呢？可以控制自己在睡觉的时候打呼不要这么糟糕哦。那是要多做运动吗？还是说身体里面是不是缺少了什么样的一个养分？那是不是应该看什么样子的这个专业的这个专科医师可以帮他做解答呢？像这样的一个这个打呼问题哦，我相信发生在很多人的身上，到底应该要怎么解决呢？今天呢，我们的口号小天使为大家找到了专家，这是我们美国维康健康养生顾问哦，这是我们的 Lily 刘，请 Lily 来帮我们解说一下，遇到这种情况应该要怎么样子可以改善好一点呢？美女主持人您好，听众朋友大家好。你这个问题还做的是蛮对的哈。其实在我们日常的生活中，打呼噜确实是一种挺烦恼的事情，而且非常的普遍，多数人都觉得不以为然，觉得很习惯。特别是50岁以上的人呢，呼噜大作啊，就会影响到家人这个休息。其实呢，时间久以后呢，就会产生各方面的问题，比如记忆力下降啊，或者由于其他的这个身体出现的问题哈。他为什么打呼噜呢？我们首先要搞清楚它的原因。第一个，它气道狭窄，就是气管这个气道狭窄，很多人呢就是因为这个气道狭窄造成的。那么第二个呢是身体肥胖，胖的人呢因为脂肪过多，所以它造成它这个咽部容易堵塞，所以呢气流不畅，这个时候容易打呼。还有很多人呢有不好的习惯，比如说吸烟啊、喝酒，特别是喝酒啊造成的这个打呼噜。第四个呢还有像遗传的因素，很多人家呢是有家族的打呼噜史也有，所以不要小看其他的病，其实打呼噜也有遗传。第五个呢，它是这个过度的疲劳，就人累了以后，在睡眠的状态下，是为了多吸收氧气，减轻疲劳，它会不自觉的用这个嘴巴来呼吸，造成了软腭等软组织部分的加剧了震动，所以它引起这个睡眠打呼噜。最后一个就是很多人鼻窦炎和这个鼻子方面的问题，那也有些严重的人呢要去开刀，所以平常如果是真的是很厉害，一定要去看自己的医生来解决问题。我们在打呼噜，总的来说，在身体就是因为是其他的病因造成。就目前的医学研究报告，就像高血压和心脑血管的这个打呼噜的几率比较高。一般的朋友因为疲劳啊，或者是由于其他的一些原因呢，其实也并不是很可怕。但是呢，最主要就是如果机能缺氧，或者是说呼吸不畅、疲劳、记忆力下降，这个就会影响到我们自己的生活。其实总的来讲，最重要大家注意一下，要看医生，就是因为气道狭窄这个原因。那么这个人确实是有胖也会造成这个问题，而且在睡眠过程中他容易呼吸混乱频度和缺氧程度是蛮厉害的，所以不管是大或者小，所以都要引起注意哈，不要说只是吃安眠药因为就忽视了这个小病变成大病。大家对这个方面呢就一定要注意，因为它还可以诱发心脑血管疾病和心律失常，严重的话会造成猝死。所以呢，我们就是说要早去检查、早诊断、早治疗。那我们平常在民间呢，我们要注意，第一个要保持锻炼身体，第二个呢，尽量少抽烟喝酒，因为这个会引起呼吸道症状加重，特别是喝酒加重打呼噜晚间的这个呼吸混乱和低氧血症，这个是也比较影响身体。第三个就是肥胖啊，要积极运动，我们要减肥，当然要科学的减肥。第四个就是要适合您的自己的枕头，那很多人比较喜欢那个高枕无忧，其实这样的话对我们的呼吸道不是太好。还有一个就是睡前最好不要服用镇静剂啊或者安眠药啊，它这个会加重对呼吸中区
调节的这个氧质。那第5个呢，侧面睡呢就比较好一点哈，这样的会减轻打呼噜的问题。那床垫不要太软，太软的话呢，也会引起这个打呼噜比较严重。所以这些方法呢，大家平常呢不但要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因为这个也是身体的免疫力下降，比如说我们三高这方面的问题。所以平常大家可以去很多地方超市或者店里面去买一些这个一朵一朵的灵芝，可以把它切成片，然后呢我们可以放一点黄芪，放一点像沙参啊、百合，这样的话煲点瘦肉或者鸡汤，这样会对我们身体有好处，再加强这个体液锻炼，所以这种一般的呼噜声都会慢慢减轻的。不妨大家试试看哦，把这个汤包上来了，在秋冬季节喝起来也特别的温暖哦。再次感谢我们的这个今天的专家，美国维康健康养生顾问，这是我们的 Lily， 谢谢 Lily。